你还在用这些老掉牙的重音音效吗？今天来介绍一些高手才会用的高质感音效，不再千篇一律，让你的影片瞬间升级。我帮大家整理了一个丰富的音效库，包含了转场、置场及重点提醒的音效。有了这些高质感的音效，相信你的影片一定会更上一层楼。想要的朋友，记得在评论区留下音效哦。